我能听见系统的声音。去选秀女那天，为了不被选上，我扭曲、发疯、阴暗爬行。突然，我听见了皇上的系统声：“快看，那个人就是你命中注定唯一的媳妇。”皇上，哪个？系统正在地上爬那个，可爱吧？皇上，我……当听到那个声音的时候，我是懵的。他说的该不会是我吧？我趴在地上，保持着扭曲发疯的姿势，抬起头，看见皇上的视线准确无误地落在了我的身上。阴狠的丹凤眼里是掩饰不住的嫌弃和怀疑。紧接着，我又听见了他和系统的声音：“你确定她是朕的皇后？”“当然啦，我绝对不会看错，你们以后会是一对人人羡慕的恩爱夫妻。”可是他为什么趴在地上发疯？系统沉默了一会儿，小嘴跟抹了蜜似的：“什么发疯？明明是在给你跳舞呢，多好看呀！”皇上彻底沉默了，活了20多年，他从来没有见过这么狂放的舞蹈。我也沉默了。不是，这个系统的眼睛有病吧？我今天是来参加选秀女的。当今皇上名叫谢琳，登基2年，后宫却一直无人。如今全国遴选秀女，所有适龄女子均要参加。我爹是大理寺少卿，我又是他的独女，自然是想躲都躲不掉。折子送来的时候，家中一片愁云惨雾，我娘更是抱着柱子嚎啕大哭。当今皇上狠戾阴冷，谁要是惹恼了他，绝不留情面，凌迟都算轻的。清渊平时在家就天天发疯，没大没小，去了皇宫肯定会闯祸的。我爹也唉声叹气。我嗑着瓜子，一点也不担心。爹娘，你放心吧，到时候我一上大殿就阴暗发疯，扭曲尖叫，皇上肯定不会选我，到时候我就能回来了。爹欲言又止，他们见过我发疯的样子，有一种不顾别人死活的感觉，正常人都不会选我。虽然这么做有点不合适，但现在也没有其他办法了。你发疯的时候收敛着点，别吓到皇上。收敛？根本不可能。第二天，我一走进大殿，把头发甩开，当场开始发疯，扭曲，阴暗爬行。紧接着，我就听见了系统的声音，说我是皇上唯一的皇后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一定是我疯的还不够。我一鼓作气，决定放飞自我，把剩下的5成功力也发挥出来，给年轻的皇上和文武百官上一课。其他几个端庄的秀女立即露出了鄙夷的表情，开始小声议论起来。陈大人的女儿长得不错，没想到是个疯子，真丢人啊，一点也不淑女，竟然在大殿上发疯，皇上肯定不会选她的，说不定还要把她拉出去砍头呢。我听见他们的对话，翻了个白眼。你们都想进宫争宠，我可不想，不选我正好，待会儿我就能回家继续看话本了。正想着，龙椅上沉默许久的皇上俊朗的五官尽显暴戾之气。都住口！谁去谁留，朕自有决断。大殿上瞬间鸦雀无声，我却是心中大喜。好好好，快让我落选，把我打发走吧。正想着，谢琳站起身来，朗声道：“传旨，封陈清渊为皇后，都散了吧。”我震惊地抬起头，看见谢琳正盯着我瞧，然后一边和系统说话。她看起来好像有点大病，但是无妨，既然是朕的皇后，那朕是不会嫌弃她的，回去就给她找御医。系统，陈清渊有你这样的丈夫，真是他的福气。我笑了，这福气给你要不要？大殿上彻底乱了，所有人议论纷纷，都在劝皇上三思。但谢琳根本没理，直接离开了大殿。刚才嘲讽我的那几个秀女更是目瞪口呆，表情跟吃了苍蝇似的。谢琳选我当皇后，我本来有点生气，但看到他们这么痛苦，又开心起来。自己的失败固然可怕，但敌人的失败总让人欣慰。回到家，我爹娘得知我成了皇后，彻底慌了。清渊，不是让你在大殿上发疯吗？我发疯了？那皇上怎么还会选你当皇后呢？你是不是收力了？是不是疯的还不够？我仔细回顾一下当时的情况，绝对不是我的原因，肯定是因为那个系统，皇上就是被他给蛊惑了。娘急得都快哭了。现在怎么办？要是当个小妃子还可以藏拙，现在成了皇后，那么多双眼睛盯着，一旦犯错就是满门抄斩啊！我也不想进宫，在家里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到了皇宫处处是规矩，比坐牢还难受。皇上说明天就会接我进宫，让我先熟悉宫中环境，等封后大典准备好之后，再正式册封我当皇后。爹娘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在这段时间内让皇上收回成命，放我回家的。第二天，我跟随皇宫派来的人正式入住坤宁宫。这是历代皇后的宫殿，雕梁画栋，金碧辉煌。我才刚进去，却见一个白衣女子正端坐在里面喝茶，俨然把自己当成了这里的主人。你就是陈清渊？真不知道皇上怎么会册封你这样的人当皇后。来之前我就听说谢琳的后宫虽然一直空着，但太后却一心想把侄女白嫣嫣送入后宫，让她当皇后，所以一直把她带在身边。眼前这人应该就是白嫣嫣了。其他人都怕她，我可不怕。你有事吗？
白嫣嫣坐在主位上，斜着眼睛，目光鄙夷地将我从头到脚打量了一遍，开始阴阳我。皇后最重要的就是贤良淑德，我今天是奉太后之命来教你规矩的。说完，让人提了一桶脏水丢在我面前。你第一天入宫，先把坤宁宫打扫一遍，不扫干净不准进来。故意刁难我？笑话！在家的时候，连爹娘都管不住我，就凭他。我二话不说，直接冲过去，一把将白嫣嫣提起来，右手提着那桶脏水就往她嘴里灌。我现在就先把你的嘴洗干净。白嫣嫣瞬间吓得脸色大变，用力开始挣扎，但她哪里是我的对手，直接被我按住，咕咚咕咚连喝了半桶脏水。正在这时，皇上也来了。他一进来，看见眼前混乱的场面，惊得瞪大眼睛。你们在干什么？白嫣嫣趁机逃脱，冲过去抱住他的大腿，就开始哭嚎。皇上，你要替我做主啊！我听说皇后娘娘今天入宫，特意过来帮忙，没想到她不仅不谢我，还要害我。闻言，谢凛的目光慢慢变得严厉起来。我刚要反驳，突然又听见了系统的声音：皇上，你别被骗了。那个白嫣嫣一看就是白莲花，还是陈清渊清新脱俗，她怎么可能害人呢？系统这小嘴，怕不是掐了蜜吧？果然，他刚说完，谢凛的表情就变了，冷冷地看着白嫣嫣。朕的皇后进宫，自然有宫女和太监伺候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再者，你说皇后害你，有证据吗？白嫣嫣哭得以泪洗面。皇上，刚才他把我按进脏水桶里，让我喝了半桶水，宫女都看见了。不只是宫女，谢凛进来的时候也看见了。他转头朝我看来，我心里有话从不憋着。谢凛暴力狠辣，如果不解释清楚，他一句话把我拉出去砍了怎么办？皇上，你听我解释。我刚开口，却被谢凛抬手拦住，声音沉沉的：你不用解释。完了，我心里一凉。才进宫第一天，他不会就要砍我吧？正想着，却见谢凛转头朝白嫣嫣看去，说：皇后把你按进水桶里，应该是怕你口渴。啊！白嫣嫣愣住，我也愣住，连在场所有宫女太监都震惊了，纷纷抬头看来。今天的皇上好像有点不对劲。谢凛却是面无表情，愣着干嘛？还不快点谢谢皇后！震撼全场。白嫣嫣满脸不敢相信，最后还是在皇威压迫下哭着走过来。谢谢皇后。我摆摆手，嘴角比弓箭还难压。这是我应该做的，你要是还觉得渴，我还能帮你。白嫣嫣当场气得差点翻白眼，哭哭啼啼的跑了。我转头看着谢凛，你刚才竟然愿意相信我。谢凛理所当然道，你是朕的皇后，朕当然护着你。这到底是谁说谢凛冷血狠厉的？这不是妥妥的恋爱脑吗？谢凛在坤宁宫慢悠悠地转了一圈，叫人抬进来2箱珠宝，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甩甩袖子走了。我盯着工人收拾寝宫，还没来得及坐下休息，天色一黑，就被宫女火急火燎地带去沐浴。皇后娘娘，奴婢给您好好打扮，今天晚上见了皇上，他一定会喜欢的。我为什么要见他？我皱起眉，今天不是已经见过一次了吗？他又不是财神爷。宫女红着脸小声道，现在整个后宫只有娘娘一个人，皇上肯定翻您的牌子，今天晚上您就能侍寝了。什么？还要侍寝？不行不行，这可是另外的价钱。我突然明白刚才谢凛离开时那个意味深长的眼神是什么意思了。换好衣服，我火急火燎地来到乾清宫。刚来到门口，果然看见太监捧着盘子正准备往里送。等等，这是要送去给皇上的吗？是的，娘娘。先拿给我看看。我快步走过去，一把掀开盖在上面的布，瞬间嘴角抽搐。偌大的托盘里竟然只有我一个人的牌子，这不翻我翻谁？不过就算这样，今天晚上我也不可能侍寝。我不着痕迹地抹撒手里的牌子，过了一会儿才悠悠放回盘子里，然后朝太监浅笑：我和你一起进去吧。乾清宫中，谢凛正在批阅奏折，英挺的五官在烛光映照下更显深邃，不怒自威。抬头瞧见是我，露出几分惊讶：你怎么来了？我还没说话，系统就抢着回答：这还用问吗？他肯定是迫不及待想给你侍寝，别看奏折了，多看看媳妇。我听得直翻白眼。狗系统，你就说吧，谁说得过你啊？谢凛面色却柔和下来，视线差点粘在我身上，故意严肃道：今天晚上朕肯定是要去陪你的，但还需要翻牌子走个流程，很快就好了。我笑着点头。皇上慢慢来，我不着急。谢凛立即招手让太监上前，然后气定神闲地抬手放在我的牌子上，轻轻一翻。咦，牌子没反应。他愣了一下，然后又翻了一下，还是没动。谢凛不信邪，直接站起身，双手齐上阵，死死扣着我的牌子，使出浑身的力气，想把它翻过来。脸都憋红了，可我的牌子纹丝不动，稳稳地放在盘子里。这是怎么回事？
谢凛当场怀疑人生，弯下腰，仔细观察牌子的情况，旋即脸色黢黑。是谁用胶水把皇后的牌子粘上了？他脸上从容的笑瞬间消失了，然后转移到我的脸上。刚才在门口看牌子的时候，我故意在上面涂了胶水，现在粘得严严实实，抠都抠不下来。天哪，皇上，您今天晚上是不是不能去找我了？我故意的。闻言，谢凛眉头紧锁，立即命令惊慌失措的太监马上去换其他牌子，今天晚上朕一定要翻皇后的牌子。我乐呵呵地站在旁边，一点也不慌。想翻我的牌子？做梦！过了一会儿，太监急匆匆跑回来，一边跑一边喊：不好了，皇上，宫里所有的牌子都被人用胶水粘上了。什么？这是谁干的？谢凛绷不住了，这是道德的扭曲，还是人性的沦丧？简直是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。我在心里偷笑，这回你总该死心了吧？正想着，谢凛突然一拍桌子站起来，就算不翻牌子，朕今晚也要宿在坤宁宫。等等，你别！刚要劝阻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。系统宠他，往死里宠！谢凛当场被这句话振奋，一甩袖，大步流星地朝外面走去，一会儿就来到了坤宁宫。宫女们一看见他出现，马上开始收拾床榻。我连忙上前阻拦：皇上，今天晚上你还是去其他地方睡吧。为什么？我睡觉不安分，会发疯打人。不开玩笑，我发起疯来自己都害怕。谢凛本来想说他不怕，可是想起那天选秀时的情况，堂堂天子犹豫了一会儿。无妨，朕可以睡在小榻上。说完，转身走到角落的小榻躺下，语气坚定：朕既然来了，就不会走。然后倒头就睡。不是，这个诀你就非睡不可吗？我站在旁边瞪他，希望他心里有点数，瞪了一会儿，然后谢凛开始打呼了。好，你牛逼！一夜无梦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早早醒来，来到小榻前，谢凛正在装睡，一动不动地躺着，岁月静好，心里和系统的对话却跟开会似的。系统，他来了。他带着深情的目光走来了，一直看着你，连动都不动。谢凛，没想到皇后竟然这么爱朕。我一边听着他们的对话，一边盯着谢凛的脖子，考虑把他嘎了，自己登基的可能性有多大。系统又在指挥，待会儿你醒来之后，先给他一个早安吻，他肯定被你迷上天。谢凛，真的吗？系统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我高高扬起眉，是时候给年轻的系统也上一课了。谢凛躺在小榻上，脑海中幻想系统说的美好画面，然后深情款款地睁开眼睛。皇后，早！我掐准她睁开眼睛的时间，直接把头发一甩，披头散发地趴在地上，四肢着地，身体以惊人的角度扭曲着，飞快朝她冲了过去。谢凛吓得直接从榻上跳起来，脸色大变。什么东西？一路逃窜，差点直接爬上桌子。不知道有没有把我迷上天，反正看起来倒是要升天了。我继续在寝宫里爬来爬去，咻。谢凛才辨认出来我身上的衣服，连声音都在颤抖。皇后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发疯。系统继续睁眼说瞎话，跳舞。谢凛彻底陷入沉思，半晌之后缓缓道：皇后，早上就不用跳了，朕虽然胆子大，但大清早还是会害怕。我的话，你是一点也不听啊。谢凛选择相信系统，又或者他只能相信系统。谁家皇后大清早起来就阴暗扭曲发疯的啊？谢凛花了一盏茶的时间平复心情，离开时摆了很大的阵仗，才终于离开。很快，皇上留宿坤宁宫的消息就传遍整个皇宫，宫女高兴不已，真是太好了！皇后娘娘进宫第一天就是寝，证明皇上很宠爱您。昨天她是睡在小榻上，我怎么赶她都赶不走，烦死了。闻言，宫女面露惊讶，然后小声道：娘娘，皇上这是为您着想。皇上昨天已经进了您的寝宫，如果来了又走，今天肯定会传出风言风语，说您不受宠，到时候您的处境就艰难了。谢凛会这么体贴吗？我思索片刻，疯狂摇头，不至于。正说着，一个手持拂尘的太监匆匆走进来，尖着嗓子喊：皇后娘娘，太后请您过去一趟。太后住在慈宁宫，我一进去就感觉到了危险的气息。之前有过一面之缘的白嫣嫣则站在左边，表情不善地看着我，右边是个老嬷嬷，一脸凶恶相。太后坐在正中央，珠光宝气，嘴角拉得老长，从上到下打量我，毫不掩饰眼里的嫌弃。听说昨晚皇上住在坤宁宫了？住了，虽然睡的是小榻。那你避子汤喝了吗？没喝。我和谢凛连手都没碰过，喝那玩意儿干什么？闻言，太后的脸色瞬间沉下来。皇上现在公务在身，不适合孩子，你连这点规矩都不懂，还当什么皇后？总之，你现在不能要孩子。我笑了。
太后是想等白嫣嫣入后宫之后，让她第一个怀孕吧？太后被我的话戳穿，脸色变得更加难看。一旁的白嫣嫣还在煽风点火。太后，您看到没有？他根本就不把您放在眼里，昨天他就是这样欺负我的，您可一定要帮我讨回公道啊！太后瞬间暴怒，宫中就要有宫中的规矩，你还敢妄想母嫔子贵？来人，端一碗避子汤来，给他灌下去。说完，嬷嬷马上端出一碗黑乎乎的汤药，冷笑着朝我走过来。皇后娘娘，你就乖乖听话，别让老身对你动手。以前谢领未登基，太后还未掌权的时候，就经常给先帝妃嫔下药，动不动就送一份滑胎套餐。现在还想管到我头上？我站在原地未动，嘴角缓缓勾起一抹笑容。不用你灌，我会自己喝。说完，一把将避子汤夺过来，仰头含了一口。太后见状，满意的笑起来。这才对嘛，以后在后宫之中，你最好乖乖听话，别……他的话还没说完，我突然冲过去，一把抱住他，嘴对嘴，把避子汤给他灌了进去。太后惊呆了，整个慈宁宫都惊呆了。过了片刻，太后迅速开始挣扎，想把我推开。我直接又灌了他2口。这么喜欢避子汤是吧？我让你喝个够。正在这时，谢琳又来了。她刚下早朝，准备来找太后请安，一进来就看见我和太后的姿势，眼珠子都吓得差点掉出来。你们……白嫣嫣第一时间扑了过去。皇上，你快管管他，太过分了。他觉得上次谢琳站在我这边，是因为他没有亲眼目睹经过，这次被抓个正着，我肯定完了。确实过分。谢琳微微点头，然后往前一站，对着太后控诉：母后，你怎么能和朕抢皇后？连我都还没亲过她呢。太后啊，我现在合理怀疑当朝天子有点颠，国家未来堪忧。白嫣嫣说的管管他是指管管我，但谢琳听到的管管他是指管管太后。当娘的怎么能和儿子抢儿媳妇呢？这可不行。太后被我灌了避子汤，本来就头昏脑胀，此时听见这句话，差点气到翻白眼。她跌坐在地上，抠着嗓子眼开始呕吐。白嫣嫣连忙上前安慰。在喝东西这方面，她之前也被我喂过拖地水，很有经验。太后，您别害怕，虽然喝的时候不舒服，但是不会生病的。太后一边抠嗓子眼，一边气得把她推开，显然完全没有被安慰到。我放下碗，潇洒地转身离开。很快，系统就已经把事情经过告诉了谢琳。谢琳浓眉紧锁：母后，您不该让皇后喝避子汤。太后抬起头怒骂：她喝了吗？那些汤最后全部进了哀家的肚子。以下犯上，谋害太后，你现在就把她打入天牢。我脚下一滑，准备开溜，脑海中迅速规划好逃跑路线，回家就带着父母一起逃去南方，山高皇帝远。却见谢琳却面不改色：母后年事已高，喝了避子汤也无碍，怎么能叫谋害？哄堂大笑了啊，家人们，这回连太后都绷不住了。你说什么？谢琳没回，拉着我丢下现场震惊的所有人，直接离开了慈宁宫。我前脚还想着跑路，现在那点小心思又被压了回去，低头看着谢琳拉着我的手，有点感动，但是不多。这时，系统的声音突然传来：宿主，你现在和他说，允许他以后不用去见太后。谢琳，万一他以后真的不去了怎么办？母后性子暴躁，肯定不会罢休。系统循循善诱，你糊涂啊，你这样为他着想，他肯定会很感动，然后主动退步，好好处理还婆媳关系的。听见这对话，我微微眯起眼睛，想精神控制我。果然，谢琳转过头来对我说道：以后太后如果再召见你，你不想去便不去，朕会辛苦些，帮你处理好。我点点头，好，那我不去了。谢琳嘴角抽搐了一下，谢琳怎么和你说的不一样？系统，我不知道啊。重新回到坤宁宫后，不知道是不是谢琳和太后那边打了招呼，对方果然没有再来找过我的麻烦。我在皇宫中住了几天，却感觉越来越难熬，食不下咽。以前在家里想吃什么吃什么，现在住在皇宫，每次吃饭需要经过试毒和各种试吃，等轮到我的时候，饭菜早已经凉透。孩子已经5、6天没吃过一口热乎饭了，这样下去不行。再一次被饿醒之后，我火急火燎地往御膳房走，一进去就迫不及待地拿出面粉开始和面，连几个御厨想帮忙都被我拦住了。你们不用管我，我自己做。今天这碗热汤面我必须吃到，揉面、擀面、拉面，把面条热水下锅，再撒上葱花和酱油。终于闻到空气中的香气，我差点热泪盈眶，直接左右开弓，开始大快朵颐，香的眼泪直流。吃完热汤面，我摸着鼓鼓的肚子，在门口舒舒服服的晒太阳。一直跟我的宫女焦急地跑进来：娘娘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今天是皇上的生辰，所有人都在给皇上送礼贺寿呢。今天竟然是谢琳的生辰。
我微微掀开眼帘，他们都送的什么礼？听说户部尚书送的是南海红珊瑚，侍郎送的是夜明珠，太傅送的是名家字画，都价值不菲呢。一听就热闹，我兴冲冲地站起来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宫女将我好奇地打量了一遍，热情道：皇后娘娘，您准备的礼物呢？奴婢帮您拿着。没有礼物。我摊开手，我根本不知道谢凛的生辰，怎么可能给她准备礼物？不送更好，反正这皇后我也不想当。可是咱们就这样空着手，不好吧？也是。我转身重新回到御膳房，刚才揉面的时候一不小心做多了，现在还剩小半锅呢。要是不吃多浪费啊！我迅速用碗把锅里剩下的面条盛出来，端着往外走。等在外面的宫女见状，眼睛顿时一亮。皇后娘娘，你要给皇上送一碗面吗？不是，这是我自己吃的。宫女，可是您刚才已经吃3碗了。我摇摇头，呵，这才哪儿到哪儿。来到御花园，里面已经是热闹非凡，文武百官和后宫的人都到了，正在挨个花式献礼。谢琳冷着脸坐在龙椅上，眼眸半垂，兴致缺缺，就连拳头大的夜明珠都没能让她提起半点兴趣来。白嫣嫣送的寿礼是一支舞，她一边跳一边疯狂抛媚眼，眼睛都快抽筋了，可惜谢琳一个也没有接收到。我端着面过去的时候，她的舞刚跳完。太后一看见我就阴阳怪气：皇后，你排场可真大啊，现在才来。我姗姗来迟，坐在谢琳旁边。我刚才去御膳房了，把自己喂得很饱。我刚坐下，就迫不及待地拿出筷子，准备一边看大臣们送礼，一边把第4碗面吃下肚。谢琳看见我手里的面，却是瞪大眼睛：你亲手为我做了一碗面？我夹起的面不知道该放下，还是该继续吃。你要说不是的话，确实不是，但你要说是的话，现场气氛都烘到这儿了。其实这碗面……我刚开口，御厨突然站起来，热泪盈眶地说：是啊，皇上，皇后娘娘今天天刚亮就在御膳房忙活，这碗面可是娘娘亲手做的，太感人了。你这么说好像也没什么问题，可这碗面我是打算自己吃的啊。系统迅速跟上，这是专门为爱人做的长寿面，吃了能长命100岁。他要是不喜欢你，能亲手为你做面吗？你品，你细品。我把头摇成拨浪鼓，不信谣不传谣哈。皇上，其实……却见谢琳一直盯着碗里的面，眼里竟然泛起些许水光。清渊，朕可以吃这碗面吗？我要是说不行，可以吗？文武百官都齐刷刷看过来了，我只好硬着头皮把面递过去。你要是想吃的话，就吃吧，吃吧吃吧，谁吃得过你啊？谢琳接过面，一边吃一边开始哭，一把鼻涕一把眼泪，把面条吃得干干净净，碗跟狗舔过一遍似的，抱在怀里不撒手。这是朕这辈子收到过最好的礼物。大臣们送的那些金银珠宝，他是连看都不看一眼啊。谢琳自登基之后，杀伐果敢，手段狠辣，但当初9子夺嫡，他却是最没权没势的一个。就连当今太后，当时也只一心扶持他的同胞哥哥谢胜，两人虽是同胞兄弟，待遇却是天差地别。谢胜身为大皇子，早早便被封太子，无论是先帝还是百官，都对他寄予厚望，就连太后当时也对他格外偏袒。相反，沦为弃子的谢琳却被忽略，被无视。其他皇子多多少少还会有母妃和官员支持，他却形单影只。直到几年前，谢胜到民间微服私访，意外坠崖，尸骨无存，谢琳才异军突起，出乎所有人预料的，以绝对强势的手段和能力登上了帝位。在他爹不疼娘不爱的20多年生活中，根本没有人亲手为他做过一碗长寿面，难怪现在会感动成这样。在场的文武百官个个都是人精，一看他的反应，彩虹屁吹得天花乱坠。皇上与皇后伉俪情深，简直就是夫妻典范。皇后送的礼物重情重义，是无价之宝。我听得脚趾抠地，转头一看谢琳，好家伙，传闻中狠厉的皇上现在笑得跟朵花似的，嘴角冲上天，和太阳肩并肩，简直龙颜大悦。好，你们说的都很好，重重有赏。这下子所有人都笑得合不拢嘴了。看着那些精致的布匹和金银珠宝不断发到官员手里，我眼睛都绿了。那我的赏赐呢？谢琳眸色幽深地看了我一眼，靠过来，有些羞涩地说：今天晚上朕翻你的牌子，你小子恩将仇报，是不是？寿宴结束的时候，谢琳还捧着那个碗，跟捧着个大宝贝似的。而来坤宁宫给我送礼的人却越来越多了。我看着满院子的珠宝发愁，本来计划进宫之后尽快让皇上讨厌我，然后取消封后，把我送回家。可是几天过去，我怎么越来越受宠了？我到底做对了什么？我改还不行吗？正想着，宫女笑盈盈地走进来：娘娘，丞相大人又派人来给您送礼了。我吓得迅速起身，
就说我不在。说完迅速出了坤宁宫，一溜烟跑到御花园，生怕被人追上。刚走到湖边，太后和白嫣嫣也走了进来。我迅速闪身躲进假山，听见两人的说话声。皇上到底在想什么？我精心准备的舞蹈，他一点也不喜欢，偏偏就喜欢那个女人端来的一碗面，那有什么好的？白嫣嫣皱着眉，满脸不快。那天谢岭寿宴上，我的一碗面出尽风头，他却查无此人，他怎么甘心？太后轻轻拍他的手安慰，皇帝的心思连哀家都猜不透，皇上到底喜欢他哪儿呢？那个女人根本毫无优点，怎么能当皇后？太后哼了一声，嘲讽道，皇上就是喜欢那种疯子。听到这里，我高高扬起眉，瞎说什么大实话。我轻手轻脚地从假山后出来，准备悄悄离开，突然听见白嫣嫣说，他不就是会发疯吗？我也会啊。什么？我脚步猛地一顿，等等，别乱来。没想到白嫣嫣是个行动派。当天晚上，在外国使臣觐见的宴席上，她也发疯了，现场一度混乱。外国使臣千里迢迢送来贺礼，谢岭正为其设宴款待的时候，白嫣嫣突然冲出来，一把掀翻桌子，抓起菜叶子甩了使臣一脸。这一切发生得太快，我措手不及。不是吧？你来真的啊？谢岭的脸色已经黑如锅底，怒气仿佛风暴开始在身边盘旋。他咬牙切齿，白嫣嫣，你在干什么？白嫣嫣朝他抛了一个媚眼。皇上，这是妾身专门准备的舞蹈，希望使臣大人这次到访能觉得快乐。谢岭，快乐？呵，你回头看看，他现在已经快死了。使臣年过70旬，胡子都白了，还要遭受这样的惊吓，现在正在口吐白沫，根本停不下来，甚至隐约中看到了太奶在朝他招手。谢岭的怒气几乎要掀翻整个大殿，一开口，声音仿佛淬了冰。白嫣嫣，你殿前失仪，冲撞使臣，从今天开始禁足慈宁宫，没有朕的允许，不准踏出大门一步。白嫣嫣彻底慌了，这和她想象中根本不一样。为什么？他发疯你就喜欢，还让他当皇后？我同样也是发疯，为什么只罚我？一边说，一边恶狠狠地看着我。关于这点，其实我也想知道。谢岭却开口道，废话，你们能一样吗？哪里不一样？白嫣嫣问出了我想问的。谢岭，皇后是从里到外的发疯，是真的疯，吃药也没用，别人想学都学不会。快闭嘴吧你！最后，使臣是被御医紧急抬走的。白嫣嫣哭哭啼啼的被人带走，文武百官也陆续离席。很快，大殿上只剩下我和谢林两人。我盯着刚才白嫣嫣掀翻的桌子，心疼地上的菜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，所以我发疯的时候从来不掀桌子。不知道地上这些还能不能回收。谢岭在这时却突然拉住我的手，表情还怪羞涩的。清渊，你放心，他发疯没有你好看，我只看你发疯。我欲言又止。好消息，谢岭终于知道我是在发疯了。坏消息，他上头了。宴席结束1周后，家里给我寄了一封书信，一打开，娘就催着我回家。清渊，你在皇宫里做什么了？不是说进宫之后会尽快惹皇上厌恶，把你送回家吗？怎么他给我们送的礼物越来越多了？昨天竟然又送来一马车。听说前2年皇上刚登基的时候，也频频往一个大臣家里送礼，结果2个月就把他拖去斩了。你爹和我吓得心惊胆战，皇上喜怒无常，今日受宠，明日可能失宠。你快想想办法，争取在元宵之前回来吧，我们一家人团聚。我现在比他们还急，想快点回去，可无论我做什么，谢岭都喜欢，我能怎么办？如果效仿白嫣嫣，把菜甩到谢岭身上呢？他会不会生气把我赶走？我在脑海中想象了一下这个画面，感觉如果我真的这么做了，谢岭很可能会乐呵呵地张嘴吃菜，以为我在喂他，很有这个可能。我妈了，想了一天也没有想到好办法，直到用完晚膳，谢岭又来了。我抵着门想把他赶出去。你怎么又来了？谢岭，不是说好今天来找你的吗？你不用批奏折吗？谢岭抵着门，从门缝里看进来一张笑脸，道：为了来找你，朕已经提前批好了。呵，你可真是个小机灵鬼。远处几个宫女一直在往这边看，我不情不愿地打开门。之前说过，我睡觉会打人，你要留下也可以，只能睡小榻。谢岭叹了一口气，柔声道：无妨，只要能和清渊在一起，让朕睡地上都可以。我看了看他深情款款的眼神，然后面无表情的点头。那你就睡地上吧。听见这个回答，谢岭愣住了。紧接着，我听见他在脑海中问系统：系统，你不是说只要朕这样说，他就会心疼我，让朕睡床上的吗？系统比他还急。对啊，他的良心不会痛吗？谢腰。我不仅不痛，还美滋滋。熄了灯，香帐被轻轻放下。我躺在床上，却怎么也睡不着，脑海中一直想着要怎么逃出去。
这破皇宫，我是一天也待不下去了。寝室另一边的小榻上，谢凛高大的身形显得有点局促，只有微微蜷缩着才能躺下。朕听说今天你家里给你送了信，我心里顿时一惊，看来皇宫里的大小事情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信里的内容要是被他看到，可就完了。我一边警惕，半真半假道：我爹娘说想我了，马上就要到元宵了。今年我回不去，就不能和爹娘一起做元宵了。做元宵？你家每年都会自己做元宵吗？谢凛的声音有些惊讶。你以前没有做过元宵吗？没有。他沉了一会儿，闷闷说：朕以前见母后和兄长做过。我才想起来，谢凛以前也是个小可怜，这些阖家欢乐的场景，他几乎没有经历过。这时，谢凛突然开口：清渊，你想回家吗？当然想，我想也不想的回答。做梦都想。谢凛突然这么问，难道是要放我回家了？刚说完，系统的声音却突然传来：你可千万别让他出宫，他一出去肯定就会跑，到时候你媳妇就没了。女人们就应该养在宫里，大门不出，二门不迈。我听得直翻白眼，这是什么封建系统？果然，他刚说完，谢凛便安静下来，不肯说话了。妈的，垃圾系统，毁我青春！没过几天，我正在宫里晒太阳的时候，谢凛兴冲冲地走进来，眼尾眉梢藏不住的喜悦。清渊，你不是想见家人吗？今日宫门大开，朕特许你出宫和家人团聚。我一个鲤鱼打挺，直接从椅子上跳起来。真的？谢凛笑着点头。我迫不及待地打包好行李，把最近喜欢的点心和首饰一股脑塞进包里，然后往肩上一扛，迫不及待地往外走。谢凛拉住我：你打算一个人去？我不用带宫女和太监，我能自己照顾好自己。闻言，谢凛脸上的表情变得微妙起来，眉心微微隆起，欲言又止，最后拉着我的手问：你不带朕一起回去吗？啊！我看了看他期待的小眼神，语气委婉：不用了吧？我家里挺小的，出宫就是为了躲开你，怎么可能把你带上？谢凛认真道：你既然已经是朕的皇后，朕当然不会嫌弃了。可是我嫌弃你啊！带他是不可能带他的，这辈子都不可能。我准备据理力争，一哭二闹三上吊。然后过了半个时辰，我带着谢凛这个尾巴回了家。果然，只要坚持，每一个困难都能克服我。我爹是大理寺少卿，官拜四品，不大的宅院坐落于城南，十分低调朴素。我才刚到家，我娘就激动地抱着我痛哭。她没见过皇上，根本不知道我身后的人是谢凛。清渊，你终于成功把皇上甩开了。谢凛，没想到皇上还挺好糊弄的。谢凛，他真笨。谢凛，很好。娘，你先别说了，快去把族谱拿出来，现在就让皇上砍2个头助助兴。一直到我爹出来，他才瞬间变了脸色，飞快地冲过来，那力道差点直接把谢凛撞飞。皇上，您怎么来了？谢凛双手负在身后，贵气十足。朕陪皇后过来看看你们。他是皇上？娘想起刚才自己说的话，惊恐地转过头，和谢凛大眼瞪小眼。我娘，欧下划线哦。谢凛，欧下划线哦。嘎！我娘晕了。把她送回房间后，过了好一会儿，她才悠悠醒来，睁开眼睛，先看了看谢凛不在，然后拉着我的手。我还以为你把皇上甩掉了呢，真是白高兴一场。我摇了摇头，笑死，甩不掉，根本甩不掉。不过皇上来这干什么？他说想和我们一起做元宵，非要跟过来。娘沉默片刻，认真地问：你确定他是来做元宵，不是来把我们做掉的？讲道理，做什么不是做呢？对于谢凛来说，都是顺手的事。快，你去把家里的族谱藏起来，别让他诛我们9族。我拍拍他的手安慰：娘，你别怕，咱们家的9族只有我们仨，他想诛都没有。想不到吧？嘎！我娘又晕了。年纪大了，就是这点不好，容易说睡就睡。等娘第2次醒来，我跟着她一起来到院子里，丫鬟已经把做元宵需要用的材料都摆出来了。谢凛身为皇帝，人生中第一次见过这么多破烂，惊呆了。他双手负在身后，表情严肃，用一种睥睨天下的眼神看着桌子上的东西。周围没一个人敢催促。我好奇地走过去：你这样瞪他，元宵就能自己做好吗？谢凛理直气壮：朕不会做。娘嫌弃的眼神几乎快要溢出来，但是碍于对方的身份，不好说什么。皇上，你过来。我招招手，拿起面团随手搓成球，给他做了一个示范。学会了吗？谢凛点头。我马上甩手，坐在旁边指挥。那你快做吧，做2份，我也要吃。免费的劳动力，不用白不用。很快，谢凛就吭哧吭哧忙活起来。爹娘本来不想理他，但见他这么认真，就时不时开口指导，气氛渐渐变得融洽起来。直到傍晚时分，谢凛给我端来1碗元宵。清渊，这是我做的汤圆，
里面包含了朕的心意。他说这话的时候，衣摆上还沾着不少白花花的面粉，全无95之尊的霸气。应该又是系统教他说的吧？这招已经不管用了。我轻笑着接过碗勺，低头一看，碗里的元宵竟然是爱心形状的。好好好，来这套是不是？我当场吃了3大碗。市集的灯会天黑开始，我带着谢岭过去的时候，街上人山人海，数不清的花灯将夜色照亮，就连路上的行人也每人提着一个，形态万千，让人目不暇接。尤其是售卖花灯的店家更是摩肩接踵，人满为患。我和谢岭正在排队，前面突然发生一阵骚乱，几个侍卫气势汹汹地推开人群，突然护着一个肥头大耳的富家公子走进来，明目张胆地要插队。这里不少人已经排了半个时辰，现在却被挤开，气得破口大骂起来。那人却十分嚣张，我爹可是大名鼎鼎的骠骑将军。一听这话，所有人虽心有不甘，但还是没有再反驳。谢岭却是脸色铁青，一个骠骑将军就敢这么放肆，朕叫御林军来给他一点教训。说完，掏出一支穿云箭，准备摇人。我连忙拦住他，不用这么麻烦，买个花灯而已，要是把御林军叫来，今天的灯会就不用开了。谢岭皱着眉，可是那个人太嚣张了。他还没说完，我直接甩着舌头往地上一爬，箭一样冲了过去。那人还在大言不惭，我就是插队，怎么样？不服你打我啊，打我啊！这辈子没听过这种要求。我拿起一块板砖，直接拍在了他脑门上。咚！请叫我活菩萨。行走江湖多年，最爱帮人实现愿望。看着被打得目瞪口呆的傅公子，我满意地点点头。今天功德又加1了。这恶霸仗着他爹是骠骑将军，平日里就经常欺男霸女，却没有一个人敢反抗，没想到今天竟然真的被打了。他捂着头爬起来，是谁？竟然敢打我！我在地上四肢爬行，一只手抓起板砖疯狂挥舞着，凌乱的头发遮住脸，只露出一只眼睛，阴森森地盯着他，在红灯笼的承托下，恐怖瞬间拉满。打你就打你，还要看日子吗？他定睛一看，突然发出一声惨叫，妈呀，有鬼！惨叫一声，捂着头夺路而逃，刚走2步就摔了个狗啃泥，跌跌撞撞地爬起来继续跑。周围顿时发出一阵欢呼声，纷纷来感谢我。你真厉害，帮我们出了一口气。姑娘，你快收了神通吧，怪吓人的。我转头期待地朝谢岭看去，怎么样？吓到了吧？想不想取消封后，把我送走？却听见系统说，你看，你媳妇又在给你跳舞呢，好看吗？谢岭盯着我看了一会儿，有点害羞。你别说，看多了之后，确实还挺好看的，其他人都跳不出来。谢林单身久了，连看人发疯都觉得眉目清秀。你小子真是油盐不进呐！看完花灯，谢岭就催着我回了宫。以后你若是还想回家，朕可以陪你一起。我干笑，不说话。回家一趟，皇宫的日子变得更难熬了。这么多规矩，哪有家里自在？我思考了很久，还是决定去找谢林。经过这段时间的相处，他好像没有传闻中那么难相处。既然想不到其他的办法，还不如直接和他摊牌，让他取消封后，送我出宫，这样或许能行。说干就干，我马不停蹄来到乾清宫。谢岭竟然不在，皇上找骠骑将军议事，现在还在御书房没有回来呢。娘娘要不再等等？那不就是灯会的时候那个纨绔子弟的爸爸？看来谢岭是打算秋后算账了。我点点头，无聊的在乾清宫闲逛起来，突然看见架子上放着一个蓝白相间的大碗，看起来有点眼熟，和周围金光闪闪的金银珠宝比起来，显得暗淡无光，显然不是什么古董宝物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太监解释道，娘娘不认识了，这是皇上寿辰的时候您送给皇上那碗面的碗啊。自从那天回来，皇上命人将它清洗干净，小心收藏，谁都不让碰呢。我瞪大眼睛，不会吧？这个碗是我从御膳房随手拿的碗，满大街都是，竟然被谢岭当作宝。可是这个碗很普通，不是什么宝贝。我有些不解。太监却笑起来，道：皇上说碗虽然是寻常碗，但却是娘娘的心意，定要珍藏。我愣在原地，盯着那个碗没说话。正在这时，身着龙袍的谢岭大步流星走进来，看见我一脸惊讶。清渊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平时是不会主动来找谢岭的。我刚要开口让他取消封后，突然瞥见架子上那个碗，到嘴边的话一转，我来找你一起吃饭。谢岭的眼睛瞬间亮起，毫不掩饰的高兴。真的？朕马上让人去准备。说完，吩咐了太监几声。朕刚才去见了骠骑将军，那日在灯会上遇见的那个人，确实是他的儿子。骠骑将军纵子作恶，为父不严，朕命人打了他50大板，官职降为3品，限他3日之内亲自带人去衙门报到。他眼里露出几分戾气，
手段确实很辣，只有看向我时，目光才会柔和些许。内务府那边说，你丰厚的凤袍快完工了，明天朕和你一起去看看吧。说话时满脸的期待。可惜第二天我们没能去内务府。大清早，侍卫便传来消息，前太子谢胜回来了。谢胜是谢凛的亲生哥哥，没出事之前备受太后和百官支持，后来不小心坠崖，那悬崖深不见底，当时大家都说他必死无疑。没想到时隔3年，他竟安然无恙的回来了。我听到消息，第一时间赶往慈宁宫，一进去，看见太后正满脸慈爱地帮谢成夹菜，动作熟练，似乎以前就做了无数遍一样。3年前他没出事时，太后最宠爱他；3年后再回来，太后依然最宠爱他，又是帮他夹菜，又是帮他擦嘴。谢凛从来没有过这种待遇。屋子里正母子情深，直到太后看见我，脸色瞬间沉下来。你来这儿干什么？谢胜转头上下打量我。这位就是弟弟的皇后。太后冷哼了一声，你弟弟一向没有眼光，连选个皇后都登不上台面。谢凛如今已是皇上，说这种话实属冒犯。但谢胜也是一脸不屑，他一向如此。短短2句话，便轻易将谢凛贬在地上。谢凛来的时候，进门先看了我一眼，才开始审视谢胜。皇兄这3年都在哪儿？侍卫将悬崖上下找了遍，也没有找到你的身影。谢胜坐着，并不起身行礼，语气也有些轻佻。我被河水冲到下游，其实并不难找，或许是那些侍卫接了不知道谁的命令，不想把我找回来吧。话里话外，就差直接点名谢凛了。周围瞬间安静下来。这时，太后语重心长道：“皇帝，你和胜儿是亲兄弟，当年是他出了事，你才能成功坐上皇位。如今他平安归来，你可要好好待他。”谢凛厉眸微眯，声音沉沉的：“朕会的。”谢凛的回归让皇宫上下彻底动荡。当初谢凛作为太子，是最有可能登上皇位的人，如今看到他回来，不少人又开始蠢蠢欲动。再加上这几天，谢凛一直大摇大摆地住在宫内，俨然把自己当成了这里的主人，就连谢凛似乎也对他十分纵容。不出几天，就传出了一些风言风语。谢胜是先帝册封的太子，如果不是出了意外，他早就登基了。现在平安回来，应该把皇位还给他才对。长幼有序，这个皇上应该让兄长来当。皇上性格狠厉，还是谢胜更好。听到这些传闻的时候，我又收到了家里的来信。谢胜回归，必争夺皇位，连太后都站在他那边。如今朝廷人人自危，纷纷开始站队。皇上示威，恐会落败，到时候你必定会有危险。爹娘已经联系了宫中侍卫，今天晚上接你出宫，能跑多远跑多远。要是以前，我肯定欢欣鼓舞地收拾东西跑路了。可是现在看着手里的信，我却没有行动。如果让谢胜登上皇位，谢凛必定会死无全尸。这样，我还应该走吗？我想起那个被收藏在御书房架子上的面碗，心里竟然犹豫起来。直到深夜，平时跟在谢凛身边的小太监突然出现，还带来了一道密旨。娘娘，皇上命奴才送来密旨，让侍卫现在就送您出宫回家。他让我走。平时无论我怎么说，谢凛都不肯松口，简直恨不得把我拴在裤腰带上。现在竟然要偷偷送我回家。娘娘，快收拾行李吧，小太监催促道。我猛地起身，没有收拾东西，而是径直朝外面走去。娘娘，马车已经在门口等着了，你要去哪儿？去找谢凛。小太监当场吓得一惊，哪能直呼皇上姓名啊？不过，如果是皇后的话，应该没事吧？我这人主打一个叛逆，他们都让我走，我非不走。我刚来到乾清宫，就听见谢凛正在和系统说话。系统，你不该送她走的，她可是你唯一的媳妇。以陈清渊的性格，她跑了就不会再回来了。谢凛，就是因为她是朕唯一的皇后，朕才要保她周全，留在皇宫太危险了。这次她竟然又没听系统的安排。我高高扬眉，一把推开门。谢凛看见我，先是一惊：清渊，你怎么还没走？我为什么要走？现在皇宫内局势不明朗，你留下来会有危险。我直言不讳，是因为你哥哥要篡位吗？谢凛眼中闪过一道晦暗的光。你已经知道了。现在宫内转的到处都是，就算我是个聋子也能知道。你既然知道，就更应该清楚现在有多危险。难道你会输？谢凛听见这话，却先笑起来，狂傲霸气，十分笃定，尽显王者之风。自然不会。那我就更没有必要走了。我转身坐下，道：我留下来还可以帮你。谢凛一怔，似有些不敢相信，目光瞬间柔和下来。他刚要开口，系统聒噪的声音突然传来：陈清渊毕竟是个女人，她能帮什么忙？到时候拖了你的后腿怎么办？皇上，你现在应该把她送回坤宁宫关起来，别让她添乱。听见他又在胡说八道，我终于忍无可忍。你这个系统给我闭嘴！系统，闭嘴！
我怎么可能？等等，你能听见我？系统惊住了，就连谢林也惊讶地看过来。我翻了个白眼，当然能听见，我忍你很久了，天天给谢林出一些馊主意。大人说话，系统别插嘴。系统，你是什么时候听见的？选秀那天开始，我刚进大殿，听见你和一个声音在对话，虽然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但当时脑海中莫名其妙就出现了系统这个词。谢林的脸一下变得爆红，局促起来。那你是不是也听到系统说你是朕的皇后这句话了？听见了，一字不落。谢林更紧张了，刚才展露的霸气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，突然拉住我。清渊，不管他怎么说，我都认定你是我的皇后。急得连朕都不说了。系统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陈清渊确实是唯一的皇后。你给我闭嘴！我冷声呵斥，先立个规矩，以后乖乖听我安排，再胡说八道，我弄死你！系统抖了抖，面对谢凛的时候重拳出击，面对我的时候唯唯诺诺。对不起，娘娘，我错了，娘娘。这还差不多。那我要做什么？谢凛乖巧询问。我敲了敲桌上的皇宫地形图，让我先打入敌人内部，我们来个里应外合。慈宁宫，谢胜自从回来之后就一直住在这里。沿路进去，能看见周围多了很多陌生面孔，几个太监看着身材魁梧，一看就不像太监，多半是侍卫假扮的。看来谢胜和太后已经蓄势待发了。我心中警惕，想探探他们的计划，可让人通报之后，走出来的竟然是谢胜。皇后来得正好，我正想去找你呢。你找我有事？谢胜又走上前几步，几乎要贴着我。没事，难道就不能找你联络感情了吗？他一边说，一边朝我疯狂抛媚眼。我全部都接收到了，盯着看了一会儿。你的眼睛抽筋了。谢胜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，然后突然深情地拉住我的手，按在他胸口。你现在有什么感觉？我感觉你心律不齐，还肾虚，节制点。谢胜绷不住了，当场破防。你这个女人怎么油盐不进？我笑了，我平时对付的可是谢凛和他的系统，你算哪块小饼干？这点三脚猫功夫还敢来找我？不好意思，封心所爱了。谢胜一把甩开我，冷下脸来，直接开门见山。实话告诉你，我想让你助我一臂之力。现在宫里的传闻你应该已经听说过了，皇位本来就是我的，现在我回来了，应该物归原主。我听说你一直不想当这个皇后，如果你能站在我这边，等事成之后，我就会放你走。我不动声色。我能帮你什么？谢琳喜欢你，对你根本不设防，由你下手是最好的。如果我不答应呢？那你今天就别想从这儿出去。谢胜冷笑一声，威胁道：陈清渊，你想清楚，谢凛给你的，我也能给你。我敛眉，思索了片刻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不许反悔。我绝不反悔。那好。我缓缓起身。谢琳喜欢看我跳舞，那我也给你跳个舞吧。我当场开始发疯，根本不需要排练。只要有梦想，哪里都是舞台。早晨宫女用一个时辰帮我盘的头，瞬间被甩飞，我趴在地上，扭曲尖叫，开始阴暗爬行。我跳舞好不好看？刺不刺激？一边喊一边朝他冲过去。谢胜眼珠子都吓得差点掉出来。他虽然是皇子，见过很多舞蹈，但绝对没有见过这种，吓得滋哇乱叫。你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啊！这就受不了了。呵，年轻，还是太年轻了。要是换成谢凛，他不仅不怕，还会夸我美美哒。太后听见尖叫声，跑出来查看。刚要扶起地上的谢胜，突然看见我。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有鬼啊！鬼！我上去就是一个大逼斗。鬼叫什么？我是在跳舞。谢胜还在崩溃尖叫。母后，他是陈清渊。什么？太后震惊。他知道我疯，但不知道我这么疯。谢胜道，他就是个疯子。谢凛到底喜欢他哪儿？这个问题，其实我也想知道。这时，侍卫突然冲进来，将我团团围住。谢胜被搀扶着起身。天晴了，雨停了，他觉得自己又行了。陈清渊，你只有一个人，我们有10个人，优势在我。我露出森白的牙齿狂笑。我爹是大理寺少卿，你以为我不会武功？说着，我直接夺过侍卫的大刀，一边在空中疯狂挥舞，一边四肢爬行冲了过去。来啊，你们都得死，我要把你们都杀喽！哈哈哈哈哈！侍卫被吓得招式大乱，不一会儿就被我制服。剩下的人见状，开始四处逃窜。这不是人，这是鬼啊！大家快跑！谢胜和太后混在其中，也想趁机逃走。我直接飞奔上前，左右手一边一个把他们抓住，一边狂笑，一边透过头发丝看他们。结，想跑？我同意了吗？谢胜吓得浑身发抖。你想干什么？
外面传来一阵打斗声，看来他准备的人还不止这些。跟我走！我一只手抓着一个，嘴里叼着大刀，直接撞开门冲了出去。外面果然已经打起来了，一边是谢胜和太后准备的侍卫，另一边应该是谢凛的人。双方打得不可开交，一看见我出现，纷纷愣住了。我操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好像是个人，明明是3个人。侍卫看见我抓了谢凛和太后，立即反应过来，想来追我，根本追不上。我扭头就跑，笑死，2条腿怎么跑得过4条腿？我抓着2个人，嘴里叼着大刀，一路过关斩将。谢胜的人被我打，谢凛的人也被我吓个半死。主打一个1碗水端平，从慈宁宫杀到乾清宫，刀都卷刃了。谢凛冲进来的时候，我正在地上尖叫、扭曲、阴暗的爬行。他着急地询问侍卫，有没有看到皇后？侍卫们纷纷摇头，没看见皇后，不过我们刚才看见一个不明物体从里面爬出来了。对啊，好吓人，披头散发，4肢着地爬来爬去。谢凛，那就是皇后啊！我正在人群中发疯，这段时间在皇宫里憋久了，今天全部释放了出来，真是一场酣畅淋漓的发疯啊！陈清渊，一个声音突然传来，转头看去，见谢凛正满脸担忧地跑过来，皇帝的威严全无。我开始更加疯狂地扭曲爬行，一边观察他的反应。一路上所有人看见我都自动退避3舍，这次我看你怕不怕？怎么样？肯定汗流浃背了吧？我得意地冲过去，刚来到谢凛面前，正要停下，没想到他却反而上前几步，一把将我抱住，没有丝毫犹豫。清渊，你没事吧？我愣在原地，你不怕我吗？谢凛笑了，朕为什么要害怕自己的皇后？低沉的声音就在耳边响起，我的脸开始发热，竟然不好意思，慢慢站起来，拨开头发露出脸。我把谢胜和太后给你带来了，说着把一直拽在手里的2个人丢出去。谢凛仔细辨认了一会儿，宝贝，你确定这还是人吗？谢胜和太后早就已经吓得晕过去了，一路上甩来甩去，现在看起来简直比鬼还吓人。这次宫辩终于稳稳落幕，谢凛立即对所有参与者进行了清算。谢胜意图谋反，贬为庶民，流放岭南充作苦役；太后参与谋反，从此软禁冷宫，终生不可踏出大门一步。就连白嫣嫣也被查出参与其中，从此与太后一同软禁，再无自由可言。谢凛还从慈宁宫里搜出了本次谋反的官员名单，所有人都被查办，一个也没有放过。至于我爹，我也是后来才知道，那天他知道我没有选择离开，就马上带着大理寺的人过来帮忙。这次谋反平定，有他一部分功劳，因此我爹官位连升3级，每天笑得合不拢嘴，有的赏赐，有的惩处。这次的事件足足过了半个多月才终于结束。而谢凛的系统在一切尘埃落定之后表示，他的任务已经完成，便也悄然离开了。又过了半个月，封后大典盛大举行，阳光明媚，万里无云。太和殿外2侧站满文武百官，我身着沉重的凤袍，被凤冠压得头疼，心里越来越烦躁。真不知道当初我哪根筋搭错了，竟然会答应谢凛继续留在皇宫当她的皇后，真想发疯啊！我皱着眉，在宫女的搀扶下来到殿外，一抬头，眼前又是上百台阶。娘娘等一等，奴才这就让人抬您上去。什么？还要等？我忍不了了。不用，还是我自己来吧。宫女，可是这台阶极高，人根本爬不上去。人爬不上去，那鬼呢？我开始发疯，一把甩开头上的凤冠，4肢趴在地上，瞬间感觉轻松多了，开始阴暗扭曲的向上爬。周围的官员看见我，纷纷吓得脸色大变。我不管不顾，抬头看去，阳光之下，一身明黄龙袍的谢凛俊逸出尘，脸上绽开温柔的笑容，朝我伸出了手。朕的皇后甚美。